2025新冠又来了，中医教你一个煮水方，老人小孩都能喝，做法很简单。近期新冠阳性率一路飙升，门诊流感阳的病例位居第一。大家出门在外，记得戴好口罩，注意防护。如果已经出现了反侧咳嗽、飘片嗓、咽喉肿痛等症状，这个煮水的方子一定要记住了：取半个白萝卜切片，半个雪泥，6枚红枣，4片生姜，6克枸杞，一起放到养生壶里面煮水喝，有止咳润燥的作用。像平时咽喉不舒服或者新冠阳了以后一直咳嗽的朋友，都可以试一试。